火焰弹，克莱尔透视眼，你看见了？方片钥匙，这儿已经有这个方片门，这儿也是方片门。把场摸干净了，接下去去犬舍。我操，甜甜。甜甜是不是可以走过去的？蓝草，完了。之前给你两发火焰弹就是干这个的吧？干他妈，还是干他爸？犬舍好像也有点东西来着。就一发这个。好像不止一只。狗犬死了一只，天花板上还有一只。一会儿回来会有，是说回来会多一只是吗？好爽啊，停尸房。操，要去推那个抽屉了，紧张刺激的这个小抽屉。刚才谁跟我说丢三段打甜甜不太好使？我先把这人给虐了。有哪把枪虐呢？想想啊，哇，这把枪是真耐打，坏了！克莱尔骂人了，看克莱尔不开心了，哼！把我刀划坏了，等会碰甜甜，搂你一下就死定了。应该再打他一枪。刀留一个，这个留个全尸，就留最后那么一下。哎呀，不应该组合的，后悔了。这里面好像没东西，只有一个蟑螂。我想想。有一个疯狂在抖的那个，好像是他旁边有个什么东西来着，是这个吧？
它里面有一个什么道具来着？是个手雷。是这个，这个是钥匙。手雷还是什么？反正是一个。这老哥有点激动，啊，这个是不会动的，反正，不是，吓唬你，老哥进去。这个，哎，哎，钥匙呢？咬吧咬吧，闪光要留着。凭啥打了那么多枪都不断腿的，过分了。不是专家难度，不是专家难度。哦，是这样，再回到靶场去，然后再回来开发电机房，这么复杂的吗？又来这个经验刺激的地方了。我操！差点，差点，差点！哎呦操，还是死了。继续吧。我还说差点死了，结果真死了。他怎么看见我了？正面飞扑。隔壁没去，先去隔壁。不是我。Must be where that guy came from. That bastard is the police chief. 晚上好。嗯，他那个破钥匙还放了罐子，这完全无意义的谜题。
是的，又重新开始。我想跳过那个，把后面那个做了。我觉得后面那个威胁比较大。卧槽，他怎么过来的？哎，草没打到。我操！你也有远程。铁剑居然有远程，死了，用了好多子弹。推错了。
这个吧，不是这个，这个。还有一只，还有秒杀技能吗？秒杀应该没有吧，但是血量低的时候就直接秒杀了，还挺疼的，我觉得。打不打这个？这个我走过去，他捞我怎么办？被他捞一下很亏的。刚才我明明什么都没触发，然后他就捞我了，还不如直接干死。哪儿了 ？Fuck！ 你来这儿。刚刚打完。还是秒掉比较好。现在你不干扰他，啊，这边复活了。又有红草，妈有病！电梯控制室，回到停车场去了。现在这个发电机房打不开，这边需要一个转摇把。我操！快跑快跑！嗯，胶卷，东西拿不下了。干 ，GM79 是那把。这把。榴弹发射器，这样是不是有点浪费？这个虽然是可以的，
刀有用的好吗？关键时刻这种小刀特别好用。去趟办公室，据说可以上去。高级火药。哇，绿草，终于有一个绿草了。剧场房间，受贿，你小子受贿。胶卷放了，草药放了。这个放了，刚才那个改装件在哪呢？这儿。26发，这把枪也可以了，看上去，但它也是9毫米的。我们回去一下，楼下没捡的捡了。感觉机枪还挺好用。好，摸干净，爽快。组合。好，变大了我就知道。能用来装填速度慢。大幅降低后坐力，使每发子弹弹道更加稳定。哦，那么小的原来，那我感觉好像还是原来好用啊，原来那个大圈照到的就打中了，现在要那么小个小圈打中了才打中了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就像那他们说以前玩那第一人称射击的时候，说那要把分辨率调成6840×480，这样那个敌人头就很大，就很好爆。那么1920×1080的时候，你打不到他头。鹿22岁。鹿可以活这么大，要不要再合个硫酸弹？深思改版吗？不打深思，我玩不来。现在是什么？回局长那儿了是吧？还不如和机枪弹，硫酸弹不如机枪弹吗？因为后面还可以拿到那个大火药，所以我觉得是不是大火药会划算一点？5、6、7。
我感觉六三弹一盒三发，主要是如果那个强化的那个核掉的话，剩下那个单个的那小火药拿来干嘛？和手枪子弹好像有点亏，是应该是把先把小火药全核了，然后剩下的大强化弹弹药粉再用来核这个叫什么？哎，走错了吗？再用来核那个机枪子弹。哦，红桃钥匙 G3 好用。卤蛋局长，又来一个。哦，这要玩那电路图了，很智障的那个东西，缺两个零件。局长你怎么也在三侧的三楼东侧储藏室留了一个，还有一个在中楼。哎，红桃钥匙来了。G4就没用了，G3把剩下硫酸弹全糊出去，出去要被暴君揍了，真的，干了，怎么回事？应该走这儿是吧？私人储藏室，三楼的储藏，这儿吧，这儿，东侧储藏室。其实那个谁暴君倒还好。这里面是个啥？我看看。哦，停车场的那钥匙。有。那我觉得还是后面那个李阳偏那个狗压迫力大一点。灭火的暴君才会出。嗯，说啥都有。那把枪是不是可以放进去？我是怕没子弹。三楼，二楼乌衣间是方片钥匙，那一楼嘛，一楼。哎，话说我那个这个房间里的那个替换的那小按钮，我键帽我一直没找到。这红桃钥匙可以进档案室，啊，可以。然后 B1， 耶，啊，这个房间应该是接这个房间吧，应该是接这个楼梯吧。好，惊险刺激的来了，暴君。皮管子。没带，干，舔爷警告。
感觉不是很稳。因为克莱尔是不是那么柔弱的女子用这个有点过分。通关要7个小时，啊，试药吧。我那个也打了，里昂的那一片我也打了好久。这边反正有一个开的星了。Let me out， 天爷。听到声音了。表打了7个小时。这个，你捡了这个就出发了吧。嗯，为啥没出发？我都摸干净了。烈火中永生了他，爽！我今天还看到，说你跑回去的时候，克莱尔会头扭过去，但他好像没有触发。6/21。第一人称 PC。弹药粉。哪儿呢？哦。对，有可能是 bug。要玩这个了，这个第一个是，看一下数一下吧，1 2 3 1 2 3 4，第一个是4 4，第二个是6 4 6 3 5，4 6 3 5 8，4 6 3 5 8 7，4 6 3 5 8 7，4 6 3 5 8 7，八，3 5 8 7，4 6 3 5 8 7，哎，不对吗？错了一个，板条窗可能还需要用一次。
没有铺进来。但你这样的话，我又什么都拿不了的，这多难受。上三楼应该还好吧？啊，晚上好。钱包也放上。噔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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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噔叮噔。完蛋。先不拿，等会儿还回来的。这是什么流程？初体验克莱尔里。是的，格子超紧张，这儿灭火箱，但不是说东侧储藏是有东西吗？电路板，到哪不下楼，去把那个人干死。操，不好意思，有两个人。这里的浣熊先生，我忘了有没有打呢。门里没看见，哎呦，锁住的门。是非常难受的。一枪两个。没有体术好难受。有浣熊先生吗？没有看见啊，哦，看见了。打不到好像。反正说不全，最后还要看攻略。哎你说的即是。真难受。妈了，啥都差一个。这个露台下去是什么地方？有储藏室吗？这个地方进去。没有那个道具箱。哎，有人返回啊？是这儿吗？好像是这儿。多跑几次喽！如果没有提前规划好这个路线的话，就只能多跑几次。能过去吗？这儿？
对啊，不看攻略，全靠自己找的话，确实很难。板条窗啥的都得自己记好在哪儿。一个大齿轮，妈个鸡！超级蛋疼的大齿轮。哎，是哪边？红桃门。这几个人其实可以不用打，搬再搬一下，这大齿轮不能带身上。局长办公室又来了。蓝草其实捡不捡都行的，板条先不带了，楼上捡一个，然后下楼应该有地方可以用的。然后把刀也给处理掉。哎，走错了吗？到钟楼的时候再拿。好像晕了。哦，露台是在外面。格子不够了，里观格子好紧张。对，你说的道理。应该钟楼是可以过来的，是不是有滑道啊？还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现在拉了应该没用，但是灭完火暴君要来了。这个门可以开吗？这边有颗子弹，差点漏了。四发的剑，抠门，不是一般的抠门。这个红草，最好有个绿草。明明这层局长办公室就在这一层，但是你过不去。非常真实的是，子弹可以穿过去。手柄，我是手柄。
asshole。嗯，这边封上了，是李阳干的。我觉得李阳好像可以进去了。行了，两个都拿了。对啊，我是310啊，我不是手柄，但我是用的手柄。不要皮了。梅花钥匙，私人，电子门面板，搜刮干净的感觉很爽的，还要去隔壁那个无衣间还要开一下方块钥匙，然后一楼还有一个草花钥匙，红星钥匙，好麻烦，真太麻烦了，自己惹事。这个房间为什么还会有人呢？没东西，有东西没捡吗？这让我非常难受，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高级火药，是吗？我应该身上还有一个空位，去把那个捡了，看着非常不爽我。灭完火以后，我不往那边走会怎样？暴君就不会出来了吗？我明明摸干净了呢。啊，这个柜子没摸。哦。必须往那儿走，是吗？拿了后豆，录的时间有点久，忘记分段，怎么办？只能手工分一下段了之后。刚好过来存一下东西。见那个谁之前存个档吧，我觉得这一段顺便录像停一下，忘了。